鲁军教你玩台课堂。我们今天呢讲解一下主三主六啊，那么这节课呢是蛮重要的啊。主三呢，大前提啊，今天这节课非常重要，讲的每一句话都是重点啊，切记啊，把这节课呢听个5到10遍啊，你就可以全懂了。切记啊，第一句话啊，中心大于一切，趋势大于一切。买主三要在主三热号的时候，主三呈现周期性开出的时候去买，10期之内开4期或4期以上的时候切入主三，准确率最高。切记啊，再说一遍，10期之内开4期或4期以上的时候切入买主三。记住这一点，切入时机大于投注技巧，时机大于一切。时机正确，方法不准确都可以证出，时机不对，方法再对，信号再多没用。好，这是大前提，一定要遵守，无论如何要遵守，把我讲的这几句话牢记在心。悟懂了，悟透了，你就可以玩主三，玩得很溜。好，下面呢讲解一下主三的信号。第一个，直落个位直落、10位直落、100位直落都会开主三，3期之内容易开主三。例如6300484直落，中间的10位4直落 ，OK， 3期之内开主三229，这是第一点。号码直落3期或3期以上或3到5期之内开主三，这第一点。个位10位100位直落。第二点，号码跳落，例如当前开229，下期呢开478，再下一期呢开295，号码跳落100位的2跳了一个位置，下一期开出100位跳落2跳落，3期之内开主三，结果开个600，这第二点。跳落号码斜落例如905、656，个位的5和10位的5呢斜落斜着落下来，3期之内开主三886。所以号码直落、号码跳落、号码斜落，3期之内开主三。还有一点呢，10位开0145的时候呢容易开主三。我们比如说第一个643、048、701，10位0145容易开主三好，这是第一个。另外一种特殊的形态全大、全小、全基、全质、全和号码形态，比如说302，号码是全小3期之内开主三773，034号码全小，3期之内开主三。如果当前号码比如说123斜连3连 OK， 特殊形态容易开主三。135特殊形态全基容易开主三。024全小全偶容易开主三。所以当号码一句话一言以蔽之，号码全大、全小、全基、全质、全和的时候呢容易开主三这是号码特殊形态。另外一点呢，号码开爆组的时候容易开主三。例如当前开333是个爆组，对不对？3期之内开主三766，实际上下一期呢又开了一个988主三也就号码全大、全小、全基、全质、全和特殊形态的时候呢容易开主三。号码是爆组的时候呢3期之内容易开主三这个一定要了解。这是主三的一个信号，信号越多越好，越多表示号码开出的可能性越大天空打雷了，这是第一个信号；乌云密布，这是第二个信号；狂风乱卷，第三个信号，对不对？第
号，闪电交加啊，信号越多，表示下大雨、下暴雨啊，山雨欲来风满楼，对不对？鸟下绿如庭院树，山雨欲来风满楼啊，狂风暴雨要来了，风啊吹过来，风满楼，对不对？整个对不对？啊，整个街道、整个楼宇全都是狂风，狂风肆虐。OK， 信号越多，那么表示什么呢？表示主山越强啊，这是第一点啊，主山的信号啊，主山信号。记住，大前提是什么？大前提是10期之内开3期、4期或4期以上的主山。啊，至少4期了，3期也可以，但至少3期，最好是4期或4期以上的时候，主山切入才可以，因为是比较困难的啊，比较困难的。那么我们一定要遵循啊，10期之内开4期或4期以上主山的时候呢，进行切入。那么你切入完了之后啊，准确率是非常高啊，这是主山。另外呢，主路啊。主路怎么去操作呢？主路很简单。那么我发现了一套方法。你在主路的时候呢，满足一个条件，10期之内开少于3期主山。那么切入主山的时候，你买主山。另外呢，主路的时候，你完全可以买主六。你确定它不开主六了，那完全可以不开主山了，完全可以把主山杀掉啊。主六呢有一套方法叫做杀全大全小、全智全合、全机全偶、全零要路，杀主山和爆主。那么这是怎么得出来的呢？我这里呢我就不细细的讲解，如果延伸开去呢，要讲1小时啊，或者说讲这个10个小时都不一定讲得完啊。你就把解入记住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发现主山是定子，对不对？比如说600，它是个主山，那么有2个号呢重复重复开出来的话，另外第3个号相同的可能性是非常高比如说600全偶。所以我们把全偶、全机全偶这种特殊形态的号码呢杀掉，就变成了主六的号码。结果呢，我们发现中奖率非常的高非常高你可以去试一下。当然用搜索软件去搜索一下杀全大全小全智全合全机全偶今天这节课呢我就讲解到这里下节课再见。